大家好，今天来介绍一下我开发的一套英文资源自我学习跟考试测验的一个管理系统哦。那这套系统我为什么要开发？我大概做个一些简单的说明哦，就是我本身很喜欢学英文但是我又苦恼着没有一套系统可以好好的管理我的学习英文的资料因为市面上所有销售的，包含光碟、包含图书，他们附的大概就都是一些比如说它是 QR code，然后你去下载它的 app，去扫描，然后去播放但是如果你要增加其他功能，它可能没有，它就是很单纯的，可能就单字片语翻译的这样的一些口说一些播放这样而已。但是你没有办法你没办法整合测验的功能，还有统计的功能，甚至线上的翻译功能，没有这种工具啊。那我就自己开发。那我使用的工具是 Python 的语言去开发。其实开发过程中也遇到一些困难那当然可以借助 AI 去询问去找到一些答案，那慢慢的克服，把它做出来然后我简介一下它的功能，大概可以做一些类别，比如说你可以管理一些分类单字的分类、片语的分类、句子的分类等等。语音录制，你可以录制，你可以自己发音录制或者说你可以上传那个句子或者是单字的语音档，支援 MP3 或其他格式都可以。那你也可以自己建文章、建单字、建片语都可以。然后呢，跟 Deep 那个翻译的平台可以整合，但是目前 API key 我没有去申请。那申请完之后，你把它注册进去之后就可以用了。那程式码都写好了，只剩下 API key 要开通而已啦。那多彩的主题是说，它那个版面的配色可以自己制定比较美观。那仪表板的功能这个就不用讲了，它有一些统计分析的功能。Excel 汇入，你可以把考题比如说英文测验的考题跟答案整理成 Excel 汇进去，然后呢，它可以建题库，那你可以让它来测验那测验完之后，它可以帮你评分它答错几题总共几题，错几题那你的通过率是多少分数是多少云端同步呢这一块我还没做因为我是做离线版的。来，我给大家看一下画面就像这样，单字管理，你可以这样自己建单字那可以上传语音档那翻译的话，我这一关还没有 Deep API key 还没有注册，注册完之后就可以即时翻译了那可以建单字上传语音、录音都可以那你看一下片语也是这个是我把它开启那个阅读版，你就可以像那个阅读版一样，可以这样切换上下页，这样读会比较直觉性一点那片语管理一样就跟单字一样，你可以自己设定分类把你收集的一些片语把它建进去那你可以录音上传这个片语的它的英文的发音档来我们看一下考题也是考题你除了可以用汇入，你也可以用手动自己建那分类也可以自己管，那你右上角有一个汇入、汇出都可以，有一个开始测验，你点进去它就可以开始测验题型有很多种，可以问答的啦或者是像选择题的都有你可以自己建题库，然后呢练习测验那我们看一下分类管理就像这样那你可以选图示，然后去做一些分类的一些管理比如说英文有分很多种或者是说像学术英文、商业英文等等你可以自己管理，随便你
然后翻译的话就 Deep 哈，那 Deep 的话是国际知名的一个翻译平台，我觉得它翻译会比 Google 翻译还要准啊，因为它文法会比较精准一点啊。那但是它的 key 要去申请，你要验证它的 key，OK，那你就可以去那个 key 我没有放进去是因为那个你要去跟 Deep 申请了，然后开通之后，它才会给你一个 API key 任何平台都有 key 啊，你像你要串 AI 也是要申请那个 AI 的 key API 的 key 你才可以直接用程式去 call 它，然后去生成像短语音啊，像 ChatGPT 啊，Google 的 Gemini 啊，它 AI 都有 key 可以申请那我们看一下这个是我把线上资源把它整合在里面，就是说，常见的一些像全民英检或多益的一些免费线上资源，你就在这个一套软体里面可以直接点，就可以直接开了还蛮方便的啦那我来给大家看一下它的软体的界面是长什么样子是像这样那你可以，它仪表板是像这样，那你可以快速操作，这边可以去切换你可以直接就新增文章干嘛，就可以切到那个功能的列表因为我这边建的东西不多啦好像都是在测试那像那个阅读板就像这样你可以自己切换自己切换可以去切换分类，单字也是一样单字也是一样看到这样那翻译的话，就像我刚才讲，他要穿 API key 英翻中翻译，现在还没办法这个功能，因为我还没有 key 还没有去申请，所以这个功能是保留。那未来的话，可以申请 key 的话，就可以把它注册进去就可以用了那考题的话一样你可以新增考题，自己去新增看是哪一种考题你把它加进去。那设定的话呢？设定我这边没有做了就是开发中。那这个是设定我们的版面的配色它我现在有5种配色了看你喜欢什么颜色自己配那仪表板这是一个简单的功能了那有兴趣的话呢，可以留言这个可以跟我说就是你需要这套系统你看这个直接连到官网。那直接就穿到官网去了这个是全民英检的所以你就很方便自己去自己去学习这个是我故意把它放进来就是方便你是针对英检或多益的甚至未来还有什么托福它下面还有线上字典工具听力广播综合英语学习等等那我的介绍到这边记得帮我按赞、订阅、分享，谢谢大家。